欢迎收看我们的健康节目，我是今天的主持人 Dennis。今天我们非常荣幸请到陈曙仪中医师，来为我们介绍关于咳嗽的健康知识。陈医师，您好。主持人好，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。很高兴今天能够和大家分享一些关于咳嗽的知识。我们都知道咳嗽是一种常见的现象，但其实咳嗽本身是一种保护性的反射动作，是吗？是的，咳嗽其实是身体的一种保护性反射动作。通过咳嗽，我们可以将呼吸道内的分泌物或其他异物排出体外，这对人体是有益的。那咳嗽也是呼吸道感染的一个症状，能否请您详细解释一下？当呼吸道感染时，会引起炎症，呼吸道黏膜上会产生炎症分泌物，也就是我们常说的痰。如果炎症严重，分泌物会变得黄稠甚至绿色，这些分泌物会阻塞支气管，引起咳嗽和气紧。如果在这个时候使用镇咳药，抑制咳嗽反射，痰液就不能顺利排出体外。含有大量细菌或病毒的痰液会长时间滞留在支气管内，不仅阻碍通气，还会延误病情的改善。有话常说，入门闻咳嗽，医生眉头皱。咳嗽虽然是常见病，却不是一治就好的病。有的人每次患咳嗽，起码3到4周才愈，有的拖了半年，咳嗽还一直不好。有的人在上次患咳嗽时，服了一种止咳药水很快就好，这次再患咳嗽时，照本煮碗服了好几瓶止咳药水都不好。那么在这种情况下，我们应该怎么治疗呢？合理的治疗应该是服用具有消炎作用的抗菌素或祛痰药，或者使用具有疏风清热、化痰作用的中药，如桑菊饮、银翘散等。当炎症得到改善时，分泌物会由黄稠痰转化为白黏痰，此时仍以祛痰化痰为主，不适合单纯使用止咳药。祛痰药可使痰液溶解，粘稠度降低，易于咳出，咳嗽也会随之改善。化痰的中药例如蛇胆川贝末、蛇胆陈皮末等。那当痰液变为白稀痰，甚至无痰，但仍有咽干痒咳的情况时，应该怎么办呢？当痰液从黄稠变为白黏，再转变为白稀痰，甚至无痰，但仍有咽前痒咳时，这提示炎症可能已经消除。此时的咽痒咳嗽可能是气管敏感所引起的，在这时使用止咳药水才会有效果。同时还要注意饮食忌口，不要进食生冷寒凉以及油炸辛辣食物，以避免刺激敏感的气管再次引起咳嗽。非常感谢中医师的详细解答，这对我们了解和应对咳嗽非常有帮助。希望大家能从中受益，保持健康。谢谢主持人，也感谢各位观众朋友的收看。希望大家在日常生活中多加保健。如果你是第一次来这个频道，我想介绍一下，陈曙仪是有40多年职业经验的中医师和著名电台节目主持，他会在这个频道分享一下他的临床经验，尤其是适合澳洲的健康知识。如果有兴趣就订阅这频道啦。如果大家对其他的题目有兴趣的话，请在下面 comment。多谢大家收看，下次再见。